衣服不差，我想开高点了。没问题。哎呀，又有心哎。啊，这你还真的啊？哎呀，猴子哥，你怎么进来了？哎，阿哥，你别走啊！哎，阿哥，再聊吗？哎，包租婆，包租婆，为什么突然之间没水了呢？但是我的头洗到一半，已把水闸关了。我不光是现在关，从明天开始，我们135停水，246间歇性供水等一样。邪门歪眼，遇到个鬼哭狼嚎什么，找死！我看你们都活腻了。Good morning， 包租婆。我割你妈个头啊！你今天要是再不江苏的话，我就烧了你铺子。笑笑什么？笑都不用江苏来了，屁眼。正有力气，活该你一辈子受苦力，欠我几个月租金，早上连招呼也不打一声，累死你个王八蛋！别以为你长得帅，我就不打你。那就是没得商量。好啊，江湖规矩，单挑啊，就是一个对一个，谁也不想犯规啊。拿葱那个大婶出来。表情那么凶干什么？以为打得赢我啊你？我让你一拳都可以打我啊！大嫂干什么呢你？俺是耕田的。耕田就好好耕田吧你，不归田里去吧。有毛病！做错事还顶嘴啊你？不是看你有毛病，我早劈你了。那个矮子，五尺杀半寸那个就是你，矮要承认，挨打站稳，出来啊！拿、啊！这辈子我最看不起那些不老实的人了。坐下。戴眼镜那个老伯那么拽，出来。哎哎哎！我不是叫你啊，老伯啊，我是叫那个小鬼。小鬼，我忍你很久了，出来。哎，行了行了行了，够大了够大了。哎，没有一个像人的。哎，是你们自己不争气的啊。今天决斗取消了。他勒索我。哦，肥婆，负责人就是你是吧？肥婆了。哎，斧头帮啊，斧头帮啊，大哥，大哥了。给汤药费啊你。汤药费啊你。自己人啊，自己人呢呢。我跑了，我靠，你看，有种啊你，我叫人。腰里揣着死耗子，冒充打猎的，我看你叫谁？又是你这个王八蛋！哎，别看了，别看了，别看了！大哥，我上上班，我回去，回去吧。这人什么都乱说的，慢走走。